我要吃饭。米饭。饭。啊，有米饭。饭，我就吃饭。店员察觉到了老人的异样。酒店有菜，看不见没？这个嘛，要不这个嘛。好，要不要辣椒？但还是很耐心地点完了餐。吴爷爷忘记给钱了。看着他笑，那店家看着他笑，笑那意思就是，嗨，你记不住了就算了吧，就看着往外走。看着吴爷爷迷茫的样子，店老板先发现了问题。我回家。回哪里？我家。你家在哪里？我看到这儿，我刚明白，原来刚才那个上菜的是店员，绿衣服这位是老板。我们这演员吴爷爷往外走的时候，老板也不吱声，店员看着我们这吴爷爷笑。人上菜的时候就弄明白，可能收不着钱，走就走了吧。那老板在旁边都不再说一句，哎，你怎么不结账？都不再说一句的。找警察送你回家，怎么样？没在意买单的问题，老板更关心吴爷爷该怎么回家。我帮你找警察，就送你回家，行吗？这里有位老人，他要回家，又不知道他家的地址。老板报了警。你先坐一下，来，先坐下。他安排吴爷爷再次休息等候。我要吃饭。当吴爷爷想离开，我要吃饭，吃饭就那里吃吧。我要吃饭，吃完就走进去吃吧。那里就吃那个吧，行吗？真是个好人呐。他带着吴爷爷回到了餐桌旁。至于饭钱，老板早已不在意了吧。都是一样的，坐那里吃吧，饭都给你打好了，行吗？来，那没事，别无所谓。今天一个大爷有啥子嘛？无所谓，又不是啥子。他本来说他请不到他家了，都是很可怜了。你还来给钱，这不得道理噻。我会把那个大爷的钱一块给你。没事，一定的，谢谢。感谢这位热心的成都老板。因为他，吴爷爷填饱了肚子，还找到了家。补上吴爷爷的饭钱后，让我们继续观察。傍晚，在这家面馆，吴爷爷忘了付钱就要离开，店家拦住了吴爷爷。没给钱啊？钱给不得，没给钱。给了，他还说。糊涂的吴爷爷记不清自己有没有给钱了，但店家会让他离开吗？他们没有追上去，为什么呢？隐藏在店里的工作人员听到了答案。老娘。事实上，当察觉到老人的状况后，
是店家，这回也是消费者。这两位女士明显坐在那儿在消费，她们自己在吃晚饭。还没吃饭吗？没有。那你去拿，就别让他拿个碗上呗。你让他帮你拿个碗。猜想到老人一定是饿了，他们直接邀请吴爷爷一块儿吃饭。需要我给你买个面包吗？面包？对，可以吗？谢谢。似乎考虑到老人并不适合吃这些，短发女士直接去给吴爷爷购买别的食物。你稍等一会儿啊，你要不要坐一下吗？另一边，短发女士跑了两家店为老人买到了食物。跑了一大圈哦，她可是跑了一大圈的女孩。给你买了个面包，还有饼干，可以吧？没钱。没事没事。谢谢。你先喝点水吧，你饿了先喝点水。好，谢谢。安排好吴爷爷，两位女士继续自己的聊天。一个陌生的老人坐在身旁，他们丝毫不在意。无论是顾客还是店家，面对一个健忘的老人，他们表现出来的态度是宽容和理解。如果整个社会都是这样的态度，老人也许不再那么孤单。成都是我们知道中国最舒服的休闲城市之一，因为大家都是有这个习惯，包括吃宵夜啊，夜深的时候都会有这样的朋友的聚餐。这两个闺蜜能够用中断自己吃饭和聊天和享受闲暇时间的这样一个机会去帮助老人。我帮一个人和让一个人介入我的社交领域是两个概念。对，我们前面那几位老板都是看到他们在帮一个老人，嗯，后头这姐儿俩，你坐我们这桌吧。然后他们两个在那聊天的时候，等于是我接纳你进入我的社交范围、社交领域，你坐在这边，然后我还照顾了你，我给你买好了面包和饼干放在这儿，行不行？没钱，没钱没所谓，我压根儿也没想要钱，然后放在这儿，然后两个人继续吃饭，继续交流。如果说前面几位都是包容，后面这两位女孩子有包容，有接纳。当老人表现出异样，面包，我饿。女孩有些害怕。在镜头里，是与本组观察有关吗？回过神儿过来了。四川大学门口，女孩去而复返，甚至说出这样的话：“要不我请你吃饭吧。”最开始是被吓一跳，但是远远走开之后，有思考，甚至远远的她有观察，观察之后下决心回来。是什么让他下决心回来，还将老人带去了餐馆？
依然心有戒备的他最终会怎么做呢？而节目最开始，工作人员偶遇迷路老人的故事也还在继续。这边是真实的事件，那边是最后的观察，两边的老人能否最终有妥善的照顾？你会怎么做？广告之后，观察继续。